好，屏东恒春呢，昨天吹起了落山风，瞬间吹起了高达11级的阵风。满洲港口吊桥上的游客我们看到他吓得半死，动都不敢动哦。而台中出发的不老骑士团呢，行经满洲，也刚好遇上了超强落山风，只说比台风还要大。不过落山风到底是什么，和屏东当地又有什么样的关联呢？我们一起来了解。游客在吊桥上被吹到脸部扭曲，寸步难行，一旁小男生还当场跌跤。女游客惊声尖叫，大家赶紧压低身体，紧抓扶手。明明是晴空万里，却刮起11级阵风，吊桥被风吹得上下晃动，幅度之大，让桥上民众根本不敢动弹，惊险万分。强劲风势实在危险，吊桥因此宣布暂时封闭。不止吊桥游客感受深刻，平均年龄75岁，这个月初才从台中出发的不老骑士团，周六行程恰巧来到满洲，也见识到强风的威力。风那么大，车子的也会倒，但是我们的很勇敢呢。只要你站着都会倒，连车子连人都倒了。台风还要大。从杉溪以南到整个恒春半岛。每年的10月份到隔年的3月份都有落山风。原来这是屏东恒春特有的落山风，瞬间风速一般可达6、7级，相当于轻度台风的威力。由来是东北季风翻过山脉而下，席卷被风波的车城、牡丹等地区，再从仿山的风港出海，犹如那个风的港口一样，本来是风港，没有木字头这个风港。据说清朝时候的乾隆时代，有一个大官就加了一个木字头，变成现在的风港。落山风对洋葱很有益处，因为洋葱怕雾。这风透个会寒落山风吹起不输台风的惊人风势，可能造成危险，提醒当地居民和游客，落山风季节千万别轻忽。民视新闻黄明生屏东报道。